你。啊好就走呗，不走，走呗，走啊，好不好？啊好就走，你这点开。你靠近他看看我咬你。走呗，对。我跟你讲，飞来一龟。啊我洗澡，洗澡，洗澡。哦，我会凶你。完了，你叫他洗澡，快点。洗澡，好不好？他可能会给一堆解。叫你洗澡意思。